这还热心观众，这舔着脸握手去了，拿嘴当年子了。谢谢大伙儿啊！对，刚才是我岳哥经过了一轮详细的介绍，我相信很多观众也都蒙圈了啊，还是没听懂，也都没听懂啊。确实分这么两个队伍，嗯，还有一个栾哥和饼哥各带一队，这个叫平九轮，是我们的队伍。对，平呢就是栾云平，嗯，然后那个九呢就九良，还有九零，对，然后轮呢就是去，嗯。哈，没想到在天津还有一定的人缘。哎，对了，当然了，这主要是我们九字科来说，你看这赛是九字科当中的佼佼者，周九良周老师。哎，啊，今天来说德云大咖基本上到齐了。嗯，我们在当中呢也是叫沧海一粟。谁呀？谁呀？对，就是一奶奶呀。就咱啊，没什么名气。沧海一粟，您这是。过于谦虚了，就跟他们是比不了啊！真说沧海一粟是他们，你也会下来的啊！相声竞演就是有主题的，对对，这期的主题呢就是比较简单，叫内卷。内卷，从简单的意思来讲，您介绍一下。我觉得内卷啊，嗯，就是什么搞特殊，搞特殊。对，比方说别人穿大褂，你穿裙子，不一样；别人1.8米。你1.2米，哎，别人不烫头，你烫头；别人结婚了，你单身狗。哎呀，扎心了。当然了，演员我们台上你看啊，其实台上就有内卷这么严重的事情。咱们德云社对哪儿有斗着呢？演员都是斗虫。嗯，在台上谁也不服谁，比效果啊，看谁火不火。嗯，但是比的内容不一样，比方说吧，有一演员一上台染头发，观众一看，哇，好帅呀、啊！为了好看吗？对，咱也染一个，你染？对呀，都好看嘛，我染一绿的。对，绿的，啊，头发有特色呀。您听我的，连胸毛一块染了。骄傲。你们几个的笑点比较怪啊。我觉得你说这些东西有用吗？哪有一点用？实际跟相声有关系吗？嗯，一点帮助都没有。是啊，但是呢，这帮人就那么比拼，我觉得没有意义。不光台上，台下也是比。台下比什么呀？现在德云社流行一个什么知道吗？嗯，比谁瘦。瘦？对，减肥啊！你看一个烧饼减肥，大林减肥，嗯，火了。人减肥成功了。对，减肥都火了。嗯，那你呢？我也瘦了，是不是您？我真说要减肥，确实也会很瘦，也会很帅。哟，真的，我要减完肥，我不骗您各位啊。嗯，哎，从后面看，就是张翰；左面看，肖战；肖战；右边看，李现；李现；从正面看，傻蛋。这讽刺我？我问问你，问谁给你的自信？这还张翰、肖战，您快别糟践人家了啊！你现在都卡粉了，你这脸上。真的，我为什么不想瘦下去？就是给他们留点饭吃。我真说要瘦下去，哎，还能显出孟鹤堂、秦霄贤好看吗？告辞，告辞。哎哎哎！我就知道你拦着我，我不能就这么下去，就这么下去，冷板凳真的会有我。就难少一包。别那么自卑，这是。我也不爱意掺和这些事情。结婚了，成家了，有孩子，心态就不一样了。照顾家里头。对，就是照顾家里边。你比方说，但是照顾家里边也有一点问题出现了。老在外面工作，确实跟家里边待的时间少了。工作忙，我回家的时候，我儿子都不认识我。一进门，这谁哇哇的哭？认生了，不认识我吗？摘下帽子，摘下眼镜，摘下口罩，摘下围脖。对，你我这是围脖啊，嗯，我下回织上再戴行不行？不是，明星范儿啊，都得捂得严严实实。回家了，你这戴什么呀？在你看回家了，现在在路边不有街拍吗？不得弄得像明星一样吗？哦、到家终于摘了，认识爸妈，啊，哭得更惨了。哎呀，终于见着活的了。我一看这个，必须啊，在家里边这段时间就得把这个孩子对我的爱得夺回来。啊，增进感情，多接触嘛。对啊，我说今天晚上
我哄我在这睡觉，我媳妇说你能哄睡着吗？瞧着吧，今晚爸爸给你唱歌，睡觉啊，听爸爸给你唱歌，安眠曲。唱一个吧。世上只有爸爸好，没爸爸好。你有点硬来了，什么意思？那不妈妈吗？啊，我儿子也说了，你有点硬来了。那不妈妈吗？我说行行行行，爸爸给你换一段、哦、啊，听这个。爸爸，烛光里的爸爸。这还是妈妈。我儿子也说了，这还是妈妈。爸爸，带你换一段啊，听那个。亲爱的爸爸爸爸，你们好吗？行，你们家都是爸爸。爸爸爸爸爸爸妈妈爸爸祖爸爸拉拉爸爸里布爸爸布爸爸比尔爸爸布莱特爸爸布莱布。我媳妇儿说了，我媳妇说像话吗？你这个，你这玩意儿，你这么哄孩子能睡觉吗？对呀、啊，你给他放相声啊！我说放相声，听相声入睡。这相我那相声多逗啊，啊，多搞笑啊！你再擦擦你脸上的粉吧，要不？谁给你的自信？我媳妇儿说谁给你的自信啊？没完了是吧？我媳妇真这么说的，人家不是让你放你的相声，嗯，放岳云鹏的《五环之歌》。哦，那可乐，我说那有什么可乐，那破歌有什么可听的、嗯、听那歌他能睡着吗？放吧。啊，我再看我儿子睡着了。对，说还这么用啊，比你好使。行行，我觉得陪他睡觉可能我这个差点意思。那你陪他，哎，陪他写作业。我媳妇说你陪他写作业啊，你看着这个，你现在陪着我可以啊。我说你会吗？但是我觉得我跟这方面跟我媳妇产生了一点隔阂。怎么呢？有的题啊，我觉得我的理解和我儿子的理解是对的。这么一道题，说小明有十块棉花糖、十块棒棒糖和十块冰糖，说小明吃了十块棉花糖、十块棒棒糖，还剩什么啊？我儿子回答还剩糖尿病。我觉得对呀、啊，我对、啊、就是糖尿病。要都吃了的话，就得问胰岛素剩多少，餐前还是餐后？不是，拜糖瓶、二甲双胍要不要？这是数学题，不是生活常识题。媳妇们，我媳妇说你要这样的话，咱别教了。对呀、啊，这孩子都让你误导了。嗯，我说行，不教不教呗。爸爸给你报一班，嗯，有什么兴趣跟爸爸说，都能满足你。喜欢什么呀？武汉邻居家都有那个孩子学钢琴，哦、高大上嘛，给我儿子学这，提升气质。爸爸给你报一钢琴班，这好，来这个，学这钢琴。嗯，我儿子不愿意学，啊，天天练着钢琴，看着表，每天一小时，嗯，练。他说爸爸练完了，嗯，我说哪人练完了，是我这看着呢，你没练完呢，兴趣爱好你得把它都摁了才行呢。哦，挑着摁呢。你是缺心眼儿吗？那两边的不都白买了吗？您也是过日子的人倒是。我说儿子确实钢琴啊爸爸差一点，你说别的吧，教一别的。儿子说我想学唱歌，行了，这行，打手背上了。德云社咱唱歌可以啊，爸爸叫你唱歌，他唱的确实不错。想学什么歌？哪首？想学岳云鹏的五环之歌。不听五环之歌，听了吗？邻居都喊了，学小娟。爸爸叫你唱小娟啊。哎呀我的天儿啊，破鞋露脚尖儿。我说爸爸我不想听小娟，我就想听五环之歌。人有喜欢的。不听五环之歌，那破歌不听，就听小娟。小娟好听。小娟不是破歌啊。不是小娟好听。小娟你知道吗？老师让我不听，我不听，我就想听五环之歌。不听五环之歌，听什么五环之歌啊？喊人了。五环之歌什么好的？东北孩子就得听小娟，都得唱小娟。嗯，小娟比五环之歌好多了，记着没有？就听小娟。是我这么一趟话给我儿子一下训哭了。是啊，一边哭一边说呢。说什么呀？中，恁的小娟唱的可带劲了。